欢迎收看《富甲天下》，我是顾老师哈。因为这个行情其实我觉得还不错啊，因为在整体性的这个昨天的这个下挫哈，今天就是做一个量缩的反弹。那这个量缩反弹代表说，这个并没有做一个所谓的失控动作，它也没有很急躁的要去拉一个这个所谓的反弹波。所谓的反弹波是说拉上去好像就是我要跑掉了啊，面对了非常大的这个利空了哈。因为昨天来讲的话，它算是一个这个德仪的 Texas Instruments 它的这个所谓的财测报不佳，造成了这个所谓的美股的科技股的重挫。那你昨天的时候也是 Meta 的部分也是在做一个滑落下跌啊。Meta 是与脸书啦，它自己有它自己的问题，所以说我认为是它的广告不佳。可是那广告它说的是说，这造成它的广告财测不佳的原因，是因为在中东以色列跟哈马斯的冲突跟这个所谓的问题，造成整个中通的这个所谓的广告收益整个萎缩掉。那我认为这是有可能的，因为你这边发生了战争嘛，而且又是跟犹太人，又是巴勒斯坦，那这边本来就是传统的这个所谓的有意见的两个族群。但是我认为呢，这个反而是一个机会，因为这个是属于政治型的利空，或者是说短期的冲突利空。那这个利空可能在三个月，或者是说到明年的年初第一季的时候就结束了，那就或者是说已经看到结束的迹象，那这边就会股价就会因为这一次事件的被打下来的这个状况，反而会有一个反弹了。简而言之，就是我利空下跌的，它就会利空上涨。它怎么跌了，它就怎么涨回来，这个就是这样子。跟鸿海的这个所谓的不太动感觉一样，鸿海这边还是故意压在100块以下，还是故意的，这个100%故意的。它已经具备了非常大的能量可以去做一个反弹，但是它今天就是不弹，而且它今天的量呢也蛮好，也蛮有趣的，就是说他今天做一个什么动作？他今天做一个极度的量缩的动作。这个今天量能只有28000张，前几天都还有37000。那以鸿海这个股本来讲是1386亿，你连这个基本的尾数个位数的量能都没有，所以我认为这个表示说这边已经在做一个最后压缩盘，最后压缩盘，这个是标准的。就跟我们的大盘是一模一样的意思，大盘今天量呢也只有1900亿，反弹的第一天只有1900亿，止稳啊，这应该算止稳啊。可是呢，你下滑了，这个大跌283点的这一天呢，它也就是2300亿，就是说你跌2300，反弹只有2000亿，那你中间只有多了大概300亿的卖压，所以台股其实卖压很轻，主要是大家不买，或者是说在等。啊，这边跟各位报告，再来已经没有什么财报的问题了。美国的殖利率也大概就是5%，5%，所以不会有太大的任何的疑虑。好，那再来回头来看哈 ，AI 的部分我已经讲过了。AI 之前的这个不管是哪一家公司啊，比如说建鼎，可以来看一下建鼎。哦，建鼎的第三季。哦，这可能要稍微量太暗了一点点，我稍微再调高调亮一点。好，来，那建鼎第三季营收，你注意看啊，这个季增20%，超过原先的预估哦，是10%哦，全年可以达到600亿，就表示它全年还是成长的。好，那建鼎要干嘛？就是记忆体模组、笔电，还有再加上光电板，对不对？手机，它也是华为、三星、小米的供应商。建鼎供应商，建鼎很大啊，建鼎是跟星星一样大的公司。建鼎本身今天是做一个有效反弹，那量能只有4800张啊，那量能也不多。以50亿来讲，量能应该是在控制在10000张左右了，所以它今天也是量缩。可是注意看哈，这些个股有个特色，建鼎今天是回档之后才开始准备转强，它是属于 AI 的哦。它是属于 AI， 它的营收没有完全没有下来，营收没什么下来，营收保持持平。它跟谁所说的一样呢？跟台积电的法说会
台积电法说会 PC 手机终端迎来稳定的迹象嘛？3044的建鼎，它本身呢，它的业绩呢，也是一样，业绩也是超过预期，对不对？机体模组硬碟嘛，小米、三星、华为嘛，在它供应的是韩国跟中国的手机，那你中国在冲量，那你对于建鼎来说业绩怎么会差？不会差嘛？对，既然你业绩不会差，你这一波里面它下滑，它也有回档，它也有休息。那等到下一次再回来的时候，法人就会优先去回补，跟伟创一样。伟创为什么能够外资连续三天大买？对不对？伟创跌很惨嘛，对不对？短线上这边是120啊，掉到89、90，对不对？这边130掉到120，135掉到90块，掉40块啊。哦，这个掉了很严重，它还不是从160下来的，因为这边已经40块了，三个月的时间它都在跌。好了，九月份笔电出货超出预期嘛 ，GPU 的部分也开始向上。美国晶片的禁令对于辉达的 AI 跟 GPU 跟伟创影响有限，影响有限，对它影响有限。可是呢？它的什么东西是会成长的？它的在微软跟它是微软的主要供应商，它跟广达一样，都是微软的次这个是云端云服务伺服器的供应商，而且也是走 AI 的这个部分 ，Azure 这个部分，就是说它也是所谓的云端服务，它本来就已经在出货，本来就已经在做。那既然他都已经在做了，既然他都已经在出货了，所以说他的股价怎么样？是不是短线上已经从88块来到97块钱？今天稍微回档一下下，今天量能不错，有95000张哦。今天的伟创是出量的，87到97，好歹这里也反弹了10块钱。先不要讲说他能不能够回到130，但是他短线上他已经先反弹了10块钱。它代表说它的股价最坏情况它已经过去了，因为伟创九月出货超乎预期嘛 ，GPU 伺服器也上去了嘛，美国禁令辉达的部分这个跟对它影响有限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那对于它自己手底下的微影呢？好，微影是亚马逊主要的 ASIC 伺服器供应商，什么概念？什么概念？代表说亚马逊它要加强在 AI 上面的服务，微软跟 Meta 也是 NVIDIA 两大云端服务公司嘛，对不对？除了他们使用的这个所谓的 generation 就是生成式 AI 的 GPU 也是微影提供的嘛，因为微影提供这两家一般伺服器嘛，它有做 AI 嘛，之前我给你看过了微影的上面的时候，它有在做 AI， 微影有在做 AI 啊，是不是微影嘛，他有在做 AI 嘛 ，AI inference 是不是？微影啊，他有在做 AI 嘛，他不会缺席的嘛。如果他能够接到亚马逊的单，你知道亚马逊有多大？为什么昨天美股？为什么昨天晚上，应该说今天晚上的那个所谓的美国的科技的期货为什么能上涨？因为亚马逊的财测预测跟财报是好的，所以它带动了科技股的一个反弹。你亚马逊的公司在美国其实不比微软这些公司来的小，它也是大的。你看它微影做的东西，网络服务 ASIC 伺服器嘛，对不对 ？AI 的部分嘛，是不是？它的个股的部分你自己看，微影，对不对？供应商。再加上它是微软跟 Meta 的，对不对？一起做，但它的母公司是谁？伟创，对不对？难不成它供应它了以后，伟创会很糟糕吗？是不是？伟创伺服器也往上了，这两家公司他们做的东西都已经开始往出货，已经开始往上成长。你出货在成长的过程里面，你加上股价已经修正完毕，而且这股价是从七月份开始嘛，七月、八月、九月、十月，现在已经十月底，要进入十一月了嘛。再来就是
年底跟明年 Q1 所有的伺服器架构的上线，加上 AI on PC。AI 将来就是把一个晶片组放在这个所谓的电脑上面，做我们的笔电上面，把从云端的拉到你的客户端来使用。那你所有的这些主机板要重新设计，那你在伟创这个代工的部分，他们就会收回；广达的部分，他也会收回。广达跟伟创他们是异曲同工之妙，他们都是在做几乎差不多的东西，对不对？都在股价都在低档，只是广达今天的走法就没有伟创那么强势，但是它的业绩的部分跟伟创一样，同样是有成长。技嘉呢？技嘉说的话也很直白嘛。技嘉的九月份的营收也比上个月好很多嘛，对不对？哎，它比去年成长85%，去年已经大家在 overbooking 了。结果你还可以比去年成长，那表示说它业绩没什么太大影响，但是股价却怎么样严重下滑嘛，对不对？而且它居然还可以刷新历史单月记录，前九个月营收年增15%。现在的电子股，现在的上市柜的电子公司有哪几家可以营收可以年增多少？有年增就不错了，对不对？他这样子跌得这么重，那好不容易今天转强，对不对？哎，技嘉382跌到230，他有罪吗？125涨到382，回来到230。如果他是从125涨到230，也不过才涨一倍。如果在一个不好的年份里面，他能够年增。而且在今年的五月份的比特币才多少？20000块。比特币因为之前发生了很多 Coinbase， 很多这个 SBF 倒闭，所以比特币很低迷。所以当时的挖矿，谁挖谁倒霉。所以它的那个所谓的比特币的那个矿机，尤其在东欧的部分，它那个需求量一下从100%掉到剩下50%，因为你没有无利可图嘛。可是你现在比特币又因为比特币的现货回来了，比特币又回到30000块、35000块、34000，我认为平均大概33000、34000了。可是你如果是33000、34000的比特币，它就会需求会回来，整个的板卡啊，技嘉啊，整个的代表整个的板卡都会回来，对不对？它当然不是只有做 AI 主机板，它还做板卡嘛，它还做电脑、电竞笔电嘛，对不对？人家的营运长白光华说的是什么？供应链的韧性就是事先做好准备，什么概念？我们什么都要做好准备嘛，因为有准备才是解决问题的方案。今天我们看好了一个产业面，我们就是在做好准备，我们就是在做好我们自己的准备动作，我们准备好了。等他嘛，同样的道理，你技嘉你这边你不布局，伟创你现在不买，广达你现在不买，你又要等他上去你再去买。我之前跟你讲过了 ，AI 混乱，那是因为在上个月的时候，九月份跟你讲 AI 的筹码是乱的，所以上去我通通不碰。等到现在下来了，对不对？九月份还是有反弹嘛？哦，十月初也是大反弹，后来一根给你就下来了。技嘉、伟创也是，他每天缓跌的，他缓跌，他从120慢慢一个月以后才跌到100块，他一个月只有跌20%，而且他每天跌一点点了，你根本就没感觉到。后来加速跌的时候，你已经来不及，你已经吓到了。那你现在，他现在就是回过头来是要慢慢涨的格局嘛？我们拿伟创来讲，因为它比较标准了。来，伟创这边在110、120，提到这边，你看花了一块20、30、40、35个交易日，它跌了多少？它总共是从110啦，110。
120左右跌到88块钱，87，取整数120跌到85，它总共跌了25块，一天跌一块钱，你买进120块，12万一张，然后到后来变成8万5、8万7，你要等到一个月后、一个月、两个月看到，你才感觉得到。那为什么你不反过来现在来看？如果他现在从这边开始慢慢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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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到11月中，他来到110呢？120呢？对不对？那是不是你手上的伟创？现在是9万多块啊，他那个时候又变成十几万。我讲的是买一张啊，我买十张差别就大了。你 AI 这个时候正式布局的时间点，因为他们的业绩会在明年年初，就应该说11月10号左右的那个财报出来，月报出来之后，就可以看得出来说他们在这一波下跌的过程里面业绩是怎么进来的。还有比特币在现在回到35000的时候，这个所谓业绩带动的这个所谓我们电子五哥的业绩是怎么进来的，对不对？你等到那时候再看，搞不好股票已经多涨一根涨停板。这里就是要布局卡位，这里就是要开始准备来赚第四季的月年底的做账行情。做账行情等着你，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2781-0909，韵达投顾真心照顾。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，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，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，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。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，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。我们不造神，更不成魔，专业、智慧、经验、负责，用最严谨的态度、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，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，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。韵达投顾真心照顾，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欢迎回来节目现场，一样了，我跟各位讲过了，这里就是要准备来迎接第四季的作战行情。这个作战行情绝对，这些 AI 股AI 的大型股绝对不会缺席。为什么？因为很明显的一个现象，外资在过去的两年内已经卖超台币2兆，台北股市它也不是在高档，16000点已经下来了，它已经回撤了，它也交代完毕了，利空也来了，而且这个利空还蛮大的，不是小的利空啊，它的利空是大的，尤其在 NVIDIA 这个区块，在 Texas Instruments， 在德意的这个区块，他们这些都是出来之后说业绩不好，然后整个都下来，然后呢又在跟你讲说殖利率的问题。可是问题一点就是说，这个殖利率就是 5%， 它再怎么样就是 5.5% 罢了，能够去哪里？意思就是说，这里也是最后的资金面的最后的转移的现象。整体性的观察就是，我的资金面没有太大影响。NVIDIA、德仪这些、Meta 这些都是在说财测不好，而且它的主要在讲说中东影响啦、俄乌战争啦。可是你中东的战争，这个是一个组织对付以色列，以色列不是省油的灯哈，以色列真的不是省油的灯。人家搞不好很快速就能够把整个的情况控制住，
那你后来是不是就来了一个基本的短线上的一个所谓重建商机，打光了你这个材料啦、电脑啦、医疗设备啦、基础建设啦，这些都是还要再重建的嘛。那你今天很明显的嘛，在中国这边的态度跟我们台湾的态度完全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就容易去吃到这一块商机。这是以色列哈马斯的部分。俄罗斯对乌克兰是比较久的，可能到明年年中，明年年可能过了夏天了，不一定。但是他们也，乌克兰也慢慢在恢复正常。那你波罗的海三小国，这个拉脱维亚、立陶宛这些也是跟台湾积极的在做生意。我讲的是说，人家已经积极在布局跟卡位建设自己的光纤建设、半导体，买这个 AI 的伺服器，再买这个，再买个所有的这个产品的架构。他们的目标还是选择跟中华民国做生意。因为我要讲的是说，前景我们在看啊，整个的经济状况跟这个台湾的前景，并没有好像市面上或者是大家的看法这么负面。那在没有那么负面的情况底下呢，那股价掉下去了，那是不是应该我们现在要进场？我再讲个基本的道理，不用再讲什么转折，因为我认为这个是短线上的抓买卖点。可是如果以长线布局的焦点，把长线布局卡位的概念，就是投资的概念来讲，现在就是 AI 最好的时间点。前面六七月的时候，它是在走一个题材面，所以后来财报见真章，全部修正，对不对？计价就这样，财报结果财报它没怎么样，股价冲太快，所以它股价也要跟着修正嘛，对不对？伟创也一样嘛，前面太热门嘛，后面让它稍微冷却一下吧，是不是？伟影也在震荡，它是属于中期震荡，跟伟创比较不一样啊。伟创是因为比较倒霉一点点，再来见顶，现在正在休息。但是见顶的业绩呢？对不起，它是增加的哦。看到见顶是增加了，技嘉也是增加了，意思就是说他们两家的业绩都是成长的，都是相对成长。那既然相对成长，股价有拉回，股价有拉回，那这个是不是值得我们去布局跟卡位？因为未来我讲过了，比特币已经开始要涨了，华为、三星、小米手机持续在出货中。那既然有在出货，你 PCB 当然就没有问题。比特币在涨，你技嘉当然没有事情，更不要讲说 AI 是后面就会加入的。什么意思？ AI 的业绩会持续成长，因为 AI 会改变整个所有的台湾的产业的改变，它的冲击性堪比苹果推出 iPhone。 iPhone 可能是手机，可是这一次的 AI它走的是整个伺服器的大改版，然后再慢慢的掉到PC 跟笔电啊，它比较难去做到手机。那手机我怕会过热啊，那就比较难，可能在后面2025年以后才会走到那里。要不然的话，你去看吧，最近的矽光子它到底在强什么，对不对？上全是没有很强啦，那美少女战士就很强了，可是今天报超天量一样的走法，这个走法很不好，开高走低收最低，而且是报大量，这种走法是很不好的走法。当然我要讲的是说，可是你注意看那股价，它是创新高的，矽光子是创新高的。矽光子如果真的有这么差的话，我认为 AI 就不会上去，因为你 AI 的本身就是需要强化它的传输的速度跟量能的损耗，当然这是2025年、2026年的事情。你短线上都是走高速传输，高速传输你当然就是跟着 AI 一起走。那你 AI 今天准备反弹了，所有的伺服器厂商完完全全会加速赶上这一波的热潮，再加上 Q4 的作战行情，预祝各位操作顺利。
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